岁月匆匆，当往事随风，往事如烟。他带走了时间，当往事渐远渐离，变得模糊不清，但他始终来过，在你和我，他和他心中曾经停留过，画下了一丝丝新的痕迹，留下了深深浅浅的记忆和一些浓浓淡淡的心情。夜已深，往事历历涌上心头，一幕一幕展现眼前，他也时常在梦中萦绕，变得虚无缥缈，想尽力用双手将美好时光和往事捕捉，将它紧紧握住，定格在这一秒，慢慢回忆，慢慢享受。但他又在不经意间从指缝中悄悄溜走，梦醒时分，你我他，他是否会感到有一点点的遗憾，惋惜和淡淡的忧伤呢？漫漫长路，寂寞常和孤独相伴，人在孤独时，寂寞也时常在身边缠绕，将心紧紧束缚，想尽一切办法用力摆脱束缚，但又无力将它挣脱。寂寞让人变得越来越孤独，孤独又往往来自你内心深处的寂寞。到底是心被紧缚让人变得孤独和寂寞，还是人将自己完全的紧紧包裹，解不开心结，走不出自己的心境呢？还是沉浸在记忆和往事之中呢？岁月静好，让往事随风，往事如烟，让岁月带走不快的往事，让寂寞随风，让孤独如烟而逝，不让历历往事涌上心头，不再停留在记忆的痕迹和梦幻的缥缈中。岁月静好，让情和爱化解被束缚的心，走出孤独和寂寞，让生活多一份静谧和惬意，多一份交流和沟通，多一份假趣和大度，少一份狭隘和猜忌，少一份不适和不安，便是人生的快乐，便可以从容的享受飞云过天，绿水千波的静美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